你们这位副总记性不比我小啊！这次是我报，是我的疏忽导致了现在这样的局面，啊，给你添麻烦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你这回真的是欠了我个大人情，你都不知道为了你那点合同条款，我每天跟策划部、法务部的人是吵得脸红脖子粗，结果你们倒好，一转头就去找 GK 了。 还是Maggie姐大人有大量，愿意出来跟我喝一杯。别叫我姐，叫姥姥。我呢是真的看中了你这个人，合作谈不成，我们至少可以喝酒谈心嘛。是是是，来来，喝酒。哎，不过我一直有个事儿挺好奇的，你为什么放着国外的大好前途不要？ 来赎美给人当虾兵蟹将啊！你该不会是想假借道歉的名义给我来个缓兵之计，好给你们那个袁总托底吧？哎呀，你懂的。认识啊？一会儿我们去周围看看。好啊。杜炳文。